爱吃和牛和汉堡的饕客有福了，南台湾高雄开了第一间和牛汉堡店饮肉羊食 Iniku， 就坐落在高雄新兴区的巷弄内。黑色典雅的外观在小巷内显得特别突出，但推开大门走进店内，绝对让人眼睛为之一亮。华丽的餐桌椅加上文艺复兴欧式壁画空间，还有着日洋合一的摩登时尚，就像是走进50、60年代的英伦餐馆，真的很难想象这其实是一间汉堡店。饮肉羊食走的是与众不同的路线，以精致食材、空间为特色，让吃汉堡也可以成为一种优雅。它也因为装潢华丽的特殊品味，成为许多网美 IG 打卡的口袋名单。因为本身要开这间汉堡店的时候，我还吃过还蛮多间的汉堡下去比较。那因为台湾他们本身比较基础就是做比较有厚度的汉堡，牛肉汉堡。那因为我本身去日本吃过 Shake Shake， 对，这一间是我吃过真的就是薄片肉，然后它鲜嫩多汁的汉堡，所以我才想说，这个好像台湾没有人在用，也没有人在做，所以我才想说，看可不可以尽量可以把它做出来，让台湾人可以吃到这种口感跟这个味道。那我们牛肉的部分呢，我会用到我们美国的宽野等级的一板肉，对，再配上我们日本和牛的腹部的 A5 和牛腹部的部位，因为它油脂比较均匀，所以我们可能就是我们美牛加日本和牛下去做搭配，几比几下去做，对。所以吃起来的口感它就是会比较鲜嫩多汁，跟外面的吃起来就是因为我们是做薄的，但是我们薄肉吃起来的口感是比外面比较 juicy 的感觉。这里除了和牛汉堡外，还有创意口味的麻辣牛筋肉堡。麻辣牛肉搭配油条，辣香四溢，鲜嫩多汁。油封鸭蜂蜜芥末堡，鲜脆法式油封鸭搭配手撕鸭肉，咬上去香脆四溢，令人惊艳。如果想吃点不一样的，还有咖喱主食可供选择。咖喱是用熟成咖喱以20-30种香料调配，吃起来有独特的香气与口感。饮肉羊食 Iniku 除了汉堡、咖喱，还有开胃小点及饮品，其中松露薯条则是撒上了白松露盐，口感多了一分高级感，让人忍不住一根接一根，相当够味。来到这也别忘了去趟化妆室，这里可是网美爱拍照的位置之一。下次来到高雄，想品尝不一样的汉堡，可千万别错过这家有着最美汉堡店的饮肉羊食餐厅哦。